周总有10几天没回家了吧？新纪录啊！温浅没查你岗吗？他懂事。哟，周总这是有了新欢，打算抛弃旧爱？我和温浅不可能分开。想找周金月就来夜色会所503。你的心脏病引发心衰，最多只有1个月时间了。周金月呢？你病危他都不管不顾，他在干什么？可能他太忙了吧。忙着和情人上床吗？金月说过，外面的绯闻都是假的，他不会这么对我的。不如小嫂子和周总喝一个交杯酒吧。我在澳岛有家私人疗养院，很适合你。如果你想离开，温浅，最快多久能走3天。好，3天后我跟你离开。和周金月在一起10年，从没想过，在我生命的最后1个月，我会彻底离开他。别让周金月知道，他要是知道，会让我走的。哎，嫂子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来了？你很久没回家了。嫂子来了，金月你怎么这么跟嫂子说话？嫂子来找你肯定是担心你啊，嫂子别介意，她就是这个臭脾气。来，我敬你。你怀孕了，不能喝酒。5年前，我为他挡刀导致不能怀孕，他当初哭着说绝不负我，现在却和别的女人有了孩子。周总虽然脾气臭，但是也细心，我都忘了怀孕不能喝酒，他却记得清楚，以后啊一定会是一个好爸爸。嫂子你说呢？对不起嫂子，我忘了你不能怀孕。行了，你先回去，我晚上回来。不怪嫂子，嫂子不是故意的。去卫生间把衣服擦干了，对孩子不好，你陪他去。嫂子刚才也摔得不轻，要不我叫服务员过来陪赵小姐去。她又没怀孕，那么矫情做什么？曾经的周金月视我为珍宝，如今嫂子你就陪我去吧。都怪周总，每次也不注意点力道，一点也不知道怜香惜玉。原来每次所谓的点到即止，说什么舍不得折腾我，其实是把欲望倾泻给了另一个女人。嫂子，周总他应该舍不得这么对你吧？所以呢，你想干什么？周总家大业大，帅气又多金，不可能后继无人。你既然生不了，就不要占着这个位置，识趣离开不好吗？你不是第一个跟我说这个话的女人，可我是第一个怀上他孩子的。你想要名分，不该找我，应该找他。听说温小姐很怕黑，你说要是你被关在这儿，金月会跟我走，还是来救你？你找到这儿来，不就是想让金月跟你回去？做梦！开门，有没有人？放我出去！金月，他呢？我出来的时候，嫂子已经不见了，可能是觉得有些扫兴，先走了吧。
我说过不准闹到他面前，以后别耍这种花招。是。金月，我们快下去吧，嫂子可能已经在外面了。温浅呢？你来干嘛？作为朋友，我想提醒你一句，好好对温浅，别辜负她，别后悔莫及。作为朋友，我提醒你，你越界了。我当初给你介绍生意资源，只是为了让温浅少受点苦。你倒好，你不找他，我去找。金月，不是要送我回家吗？我一个人害怕。别怕，我就在你身后。周金月，报够没有？温浅，你的手。早知道跟过来是看你玩这种小女孩怕黑的把戏，我还不如送江曼回去。周金月，你说什么？我和我的女人说话，关你什么事？回家。现在知道怕了，抱季寒的时候不是挺大胆吗？那你和江曼呢？我只不过犯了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误，放心，不会影响你的位置。可她怀孕了。我为什么让她怀孕你不知道吗？还不是因为……原来你一直在意我不能怀孕。可是周金月，当初我是为了你。又是为了我，那我在外面打拼不也是为了你吗？这些年房子、车子、钱我少了你的吗？你安安稳稳在家享福不好吗？如果我想要的是这些，我何必在你一无所有的时候和你在一起？后悔当年跟着我了，后悔没早点搭上季恒。关季恒什么事儿？我和他什么都没有。我是男人，我懂他对你的心思。我劝你有些自知之明，季氏那样的豪门不会同意季环娶你这样的女人。别碰我！别碰你，想给季恒守身如玉了？周新月，不要把所有人都想得和你一样脏。嫌我脏，我让你记住你是谁的女人。你干什么？不要！金月，我没多少时间了，再惹我生气，等我走了，连你梦里都不来。你怎么了？你又想装虚弱给谁看？你昨晚跑去找我，不就是为了争宠吗？别说试管，连生命都只能再维持1个月了。周金月，我要死了。你怎么和那些女人一样，动不动寻死觅活，有意思吗？下一步是不是还要离家出走？我们在一起10年，你离不开我，我也离不开你。
再说，你父母双亡，离开我，你还能去哪儿？以后别再说这种幼稚的话。周总，楼下来了位姓江的女士，说是来给温小姐道歉的。嫂子，昨晚不小心把你留在卫生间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我亲手给你下了厨，特意来跟你道歉。正好，当早餐吧。嫂子，你怎么不吃啊？周总，我是做错了什么吗？为什么嫂子这么不喜欢我？文浅，别闹了。周清月，你还记得我妈妈是怎么死的吗？当年我妈不同意我们在一起，我绝食抗议，偷偷跟你逃走。我妈担心我没吃饭，带着饺子去追我们，结果路上发生车祸去世。妈，我乖乖吃饭，我再也不跟人闹了，你醒来好不好？妈。文倩，以后我会替你妈妈照顾好你。一盘饺子而已，过去这么多年了，你怎么还是这么敏感？这饺子谁点的？我？怎么了？众人皆知我太太的忌讳，王总这是故意的。你太太忌讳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别忘了，你是求我合作，不是。周金月，你……我今天就是告诉你们所有人，你们怎么对我无所谓。若是有人欺负到他头上，我周金月绝不手软。江曼又不知道，我这些年已经够迁就你了，别没完没了，这么过不去。当初怎么非要跟着我呢？你疯了！嫂子，你妈妈死都死了，你也不能一辈子用这件事威胁我们跟你一样不吃饺子吧？滚！马上滚！金月，孩子，我们的孩子，回来再跟你算账。你的心脏病引发心衰和败血病。又没怀孕，矫情什么？什么都是为了我，你怎么和那些女人一样？那你当初怎么非要跟着我呢？原来年少情深，也可以走到相看两厌。周金月，过完最后2天，我永远不会在你生活中出现。你在吃什么？维生素。我有话想和你说。你说。江曼现在需要输血，她的血型罕见，而你的血和她……所以，你想要我给她输血？孩子是无辜的，你做错了事，理应承担后果。我不去。你必须去，江曼和孩子是因为你出事的，你得负责。这个孩子绝对不能出事。跟我去医院。周金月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我不能输血。周金月，我不能去，我输血会死的。输个血而已，怎么可能会死？你要扯谎也找个好点的理由。
你们两个带他进去。不要，周金月，我不能输血，我真的会死。我孙子呢？孙子在哪儿？医生正在抢救。金月，妈身体不好，活不了几年了，就想在死前抱上孙子，你连这点愿望也不能满足吗？江曼不是已经怀孕了吗？可是温浅这种只会拖累你的女人，你为什么非要跟她在一起？妈，温浅跟了我10年，不管从前还是现在，我想娶她的心从来没有变过。她和外面那些女人都不一样，我不能没有她。不好了，周总，温小姐出事了。怎么会出事？到底怎么了？温小姐患有心脏病，输血引发心肌缺血，已经没呼吸了。什么？她的身体情况很差，这次救回来算是万幸，以后一定要注意。有心脏病怎么不提前说？要是献血出了事，你让我怎么办？算了，心脏病也不是什么大事，以后好好养着就行。周金月，我在手术室的时候做了一个梦，我梦到了17岁的你，你问我疼不疼，我还没说话，你已经心疼的掉了眼泪。一个梦而已。周金月，我们分手吧。再说一遍，分手吧。就因为江曼、温浅，我做这一切还不是因为你？你至于这么揪着不放吗？还拿分手威胁我？随你怎么想。别太任性了，我们在一起这么多年，怎么可能分开？这次我就当你没说过，你自己好好冷静一下。妈，我来看你了，很快就去陪您了。当年你不让我和周金月在一起，我不信，如今的结果都是我活该。对不起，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后悔了。这房子好大，得很多钱吧？为了你，再多都值得。可是我们2个人会不会太冷清？那我们多生几个孩子，就不会冷清了。周金月，这一次我真的不要你了。为什么今天心里总有一种不安的感觉？我们在一起10年，当年那么苦都熬过来了，她那么爱我，不可能离开，不就是一个女人吗？她平时最乖顺听话，哄哄就好。对，她就是想我哄哄她。会议先到这里。你的行李呢？当年我来这里的时候就一无所有，如今也没什么要带走的。这卡里是10万块，我所有的积蓄，除掉这个月捐给福利院的钱，可能只剩下几万块，不知道够不够。周新月不给你钱吗？给的，很多，只是我用不完，就都捐了。周金月这些年做事很辣，我劝不住，就做些好事，替他赎罪。上车再说吧。车上的女人是谁？
和你有关系吗？让开！住手！住手！你准备和季恒去哪儿？我们已经分手了，我没必要跟你汇报。周金月，你他妈看清楚了，她是温浅，不是你在外面养的那些女人。还疼吗？下次高数还敢不敢不及格了？我皮糙肉厚的，被高数老头子用戒尺打2下也没事儿。不过这次题目那么难，全班没几个及格的，你怎么那么厉害？因为我从小就怕疼，一点小伤口也会疼上好几天。温浅，以后我不会让你疼的。季恒，我们走吧。温浅，你给我回来！你放开我！周金月，你这样随意作践温浅对你10年的感情，就不怕有朝一日会后悔吗？不用你管。周金月，你不爱我了，为什么不放我走？谁说我不爱你？我不爱你，会和你在一起10年吗？就因为我有了江曼，你就这么报复我？我没有。都和季航搞到车上去了，看来是我没满足你。小周啊，策划做得很不错，你明天带合同过来签。多谢张总赏识，我一定好好干。哎，好巧啊，季少。静月，你怎么来了？手还这么凉？我来接你回家啊。喝酒了吧？我给你温了牛奶。大概就是那一次，我生出了和周金月结交的心思，只为了能多看他2眼，只看看就好。季医生，温小姐上次的手术报告出来了，报告显示温浅小姐已经怀孕了，心脏病是不建议生孩子的。她怀孕了？温浅，手术报告显示你已经怀孕2个月了。你说什么？温浅，心脏病是不能生孩子的，况且你如今的生命只有不到1个月。半年，季恒，你可以帮我保下这个孩子的，对吗？你脑死亡后，我可以用机器维持你的生命体征，直到孩子出世。孩子出世那天，就是你真正死亡的时候。没关系，我怎么样都没关系，只要能保住这个孩子。宝宝，谢谢你愿意来到妈妈身边。我有话想和你说。说。我怀孕了。
李周，过来我这一趟。周先生，老夫人让我给江小姐检查身体。上次她被温小姐伤到，身体至今还未痊愈。带她一起过来，马上！赵小姐，温小姐身体不适，周先生让我带你一起过去。不就抽了点血吗？真是够矫情的。走吧，我倒要看看他又整什么幺蛾子。嫂子，你还好吗？怪我身子弱，还连累你一起受苦，我心里真是过意不去。你来干什么？是金月叫我和李忠一起来的，毕竟李忠可是周伯母特意请来给我安胎的呀。你过来看看。哦。周先生，我想借一步说话。周先生，温小姐身体没什么大碍，干呕或许是因为赵小姐怀孕刺激到她，身体的保护机制让她产生了类似怀孕的症状。她还有可能怀孕吗？温小姐当年伤了根本，绝对不可能怀孕的。知道了。周总，嫂子只是太想有孩子了。要是她真觉得自己怀孕了，我们还是顺着她吧，别再刺激她了。不用你提醒我。是。过几天就是我妈的寿宴，到时候我会向众人宣布温浅已经怀孕，顺便把婚期定下来。这次做得不错，只要你好好听话，没人会知道你假疗养师的身份。我都没怀上，他凭什么？温浅，既然你非要和我作对，那就别怪我了。这是什么？虎头鞋。听说孩子穿虎头鞋就会健健康康、茁壮成长。赵小姐怀孕的事情刺激到她，身体的保护机制让她产生了类似怀孕的症状。过几天就是我妈的寿宴，我会当众宣布你怀孕的事，到时候我们把婚期定下来。周金月，如果以后我不在了，你会好好对我们的孩子吗？胡说什么？你的心脏病好养着就行，你会健健康康的，我们会一起陪孩子长大。周金月，我没有那么多时间了，希望以后你可以好好对待我们的孩子。嫂子啊，都是你的。抱歉，小姐，要不您上去2楼换件衣服吧。嫂子呀，听说你有心脏病，可是心脏病是不能生孩子的。你想干什么？帮你一把喽。我那么爱你，却处心积虑、一门心思要娶这个女人。周金月，你别怪我心狠。你猜，周金月在你的孩子和我的孩子之间
会怎么选？钱，我错了，孩子是无辜的，孩子是无辜的。刚刚是浅浅姐故意推我，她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的肚子好痛，我没有。周心月，救救我们的孩子！温浅，你假装怀孕就算了，连我的孩子也不放过吗？我的肚子！金月，马儿怀的可是周家的血脉，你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送她去医院！不要，周心月，不要！我没有中，你信我。温浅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难道连一个孩子都容不下了？好多血！芊芊，你怎么了？别吓我！刚不是说她怀孕了吗？这是流产了呀！司机！司机！医生，快来！医生，救救他！快，这边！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不就是摔了一下吗？怎么会出这么多血？难道真是……怎么可能怀孕？她早就生不了了。我看就是故意装可怜，让你可怜她。这种小门小户出来的女人，心眼最多。他怎么样了？周先生，病人患有心脏病，孩子已经保不住了。什么？孩子？心脏病？孩子？她真怀孕了？这怎么可能？你身为家属，不知道患者的情况吗？病人患有严重的心脏病，如今孩子是不可能救回了。大人，我们也只能尽力一试。居然真的怀孕了，真是没用，一个孩子都保不住。孩子可以不要，不管用什么办法，救救他，救救他！我有钱，我有很多钱，你们给他用最好的设备，救救他！我们会尽力的。这份病危通知书，麻烦您签个字吧。季医生，上次心脏病急救手术的那位小姐，刚刚浑身是血，被送进手术室了，孩子可能都保不住了。你说什么？芊芊，你醒了。
孩子，孩子，我们以后还会有孩子的。我的孩子。芊芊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会想办法治好你的心脏病，等你病好了，我们就结婚，好不好？到时候江曼的孩子也会养在你名下的。嫂子，文倩，你冷静点，你冷静点，你别这样。我怎么冷静？那是我的孩子，我这辈子唯一的孩子，他是我最后的肌肉，全部的希望。芊芊，给我个机会弥补，我们结婚好不好？不会了，会过去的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芊芊，相信我。芊芊，我给你煮了最爱喝的皮蛋瘦肉粥。文倩，芊芊，婚礼的事我都筹备好了，我们终于要结婚了，你开心吗？芊芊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等江曼的孩子生下来，就给你养，我会给江曼一笔钱，以后你就是孩子的亲生母亲，好不好？恶心。芊芊，你好美。芊芊，今天之后，我们就会永远在一起。我在楼下等你，婚礼半个小时后开始。温小姐，您真是太美了，这件婚纱就像是为您量身定制的一样。什么叫像？这婚纱本来就是周总为温小姐花了上千万定制的呀。请问，这酒店的顶楼怎么走？不会有事的，是我想太多了，还有15分钟，一切都能重新开始的。周先生，不好了！刚才温小姐让我们去帮她取东西，等我们回来时，温小姐已经不见了。她去哪儿了？不知道，她之前好像问我们顶楼怎么走。芊芊，你下来！别过来！芊芊，你别冲动，下来，我们好好说。放心，我不会寻短见的。好久没有看到这样的阳光了，我们说会儿话好吗？好，你想说什么，先下来好不好？芊芊，周金月，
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？你说我是你见过最好看的女孩，你让我跟你在一起，你说会对我好，永不变心，我信了。浅浅，毕业后我们熬过了4年的异地，熬过了创业最苦的时候，10年了，最终我们却败给了时间。周新月，我记不清你是什么时候开始不爱我，大概是越来越晚的回家，是衣服上擦也擦不掉的口红，是逐渐消失的耐心，和一次又一次的争吵。浅浅，我承认我做错了事，你不能因为这些否认我们的感情。我们在一起10年。是啊，10年，我跟了你10年。现在的我什么都没有，没有亲人，没有朋友，只有你。可是你却纵容别的女人，害死我唯一的孩子。我发誓，我会改，我会跟他们都断掉关系。以后我们好好过日子。我们没关系，我已经不在乎了。浅浅，我一直都是爱你的，你先下来，我们有话好好说，好不好？浅浅，你下来，我们结婚以后会有孩子的，你相信我。不会了，我们不会再有以后。在这美好幸福的日子，让我们掌声欢迎新娘入场。入场，要入场了。温浅，浅浅，浅浅，别睡，睁开眼好不好？家属在外面等。你没资格待在这儿，滚！患者呼吸停止，季医生，你快来看看！姐姐，我求你不要抛下我，姐姐。我都已经松口让你娶她了，她居然在婚礼现场做出这种事儿，不知好歹！伯母，话也不是您这么说的。他把孩子搞没了，我都没怪他，还同意让他进门，已经仁至义尽。他呢，就这么报答我的？难不成又是我们周家欠他的？妈，我们去医院吧。钱的事儿，我再想想办法。清月啊，你别管妈了，妈这病光是做手术就要10几万，妈不想拖累你呀。妈。浅浅，我是不是很没用？连给妈看病的钱都拿不出来。我把我妈妈去世前留给我的房子卖了，除了给妈治病，剩下的钱，你把员工的工资发了，大家都不容易。可那房子是你妈留给你唯一的东西。我已经没有亲人了，以后伯母就是我的妈妈。以后伯母就是我的妈妈。当年浅浅卖了那套房子给你治病，她是真的想过把你当自己妈妈看的。不过几10万而已，
他妈那房子就算是金子做的，这些年你给他的钱，也够10倍100倍还他了吧？既然她不愿嫁，你就跟我回去和曼儿把婚结了，起码我能有个孙子。阿姨，您寿宴那天，我们哥几个都在，那么高的楼梯，温小姐摔下去血流了一地，江曼却是一点事儿没有，你不觉得奇怪吗？要我说，这孙子有没有还不一定呢。都回去，我想静一静，等倩倩出来。从天台掉下来，不死也是残。倩倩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也不想活了。医生，我老婆她怎么样了？对不起，我们尽力了，患者已经死亡。不可能，不会的，你是不是弄错了？您是死者什么人？我是她丈夫，我们今天结婚的，我们。婚礼都没办完，你们也没有领证，你连他的家属都算不上，我们没有义务告知你结果。季航，现在知道急了，早干嘛去了？告诉我，他没死，对不对？不是你亲自把他逼死的吗？现在又假惺惺给谁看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不是号称外科手术的黄金圣手吗？你怎么可能救不了他？周金月，那么高的天台，他还患有严重心脏病，前段时间刚失去孩子，身体机能虚弱至极，你让我怎么救？你告诉我！来，台总，还有，今天手术室的事情不准透露半个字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倩倩呢？去澳岛之前，温浅交代过我，将来他死了，就直接火化。不行，我不信，他没死，他不会死的！我要见他，我要见他！信不信随你，遗体已经送去火化了。谁准你擅作主张？你以什么身份质问我？别忘了，法律上你和温浅什么关系都没有。温浅的骨灰就在殡仪馆，我和那边打过招呼了。你要不要去拿，是你的事。陆医生，病人有反应了。您好，请问是周先生吗？这是温浅女士的骨灰。倩倩，他还没醒吗？
有一点苏醒迹象，但病人求生意志薄弱，就算醒过来，他的身子恐怕也是强弩之末了。你们出去吧。如果你醒来，会怪我一意孤行救活你吗，文倩？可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对你死心。求你，醒过来好不好？他没死，你凭什么给他办葬礼？你到现在都不肯接受事实，你在等什么？等他死而复生？他不会死，温浅不可能离开我的。你到底凭什么认为温浅不会离开你？我们在一起10年，他怎么可能离开我？他得了很严重的心脏病，本来就活不了多久。我本想带他去奥岛治病，起码能多活一阵子。可你呢？你对他做了什么？那天你们在车上是要去奥岛治病，你又想装虚弱给谁看？你昨晚跑去找我，不就是为了争宠吗？周金月，我要死了。你怎么和那些女人一样，动不动寻死觅活？有意思吗？下一步是不是还要离家出走？可后来她发现自己怀孕了，她为了那孩子做了那么多次试管，她以为有了孩子就能挽回你们的感情。她父母双亡，那孩子是她唯一的亲人。如今温浅不在了，没人隔在你和江曼之间了。恭喜你，抱得美人归了。金月，滚！你不要我，连我们的孩子也不要了吗？嫂子的事我也没想到，可明明他动手推了我，为什么好像都是我的错呢？玉初，我们的孩子就不孤了吗？我让你怀上孩子，只是为了给我妈一个交代，让她松口同意我娶温浅。现在她不在了，你和这孩子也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你疯了吗？这可是你的亲生孩子！我只给你3天时间，你和孩子消失在我面前。玉初，你不能这么对我。好你个江曼，竟敢联合李忠用假怀孕骗我！你说，周总，我错了啊，是我鬼迷心窍，收了江曼的好处，骗你们说她怀孕了。那吉日华是我，是雷彻，在我那。你野心不小。金月，我不是有意想骗你的，我只是太爱你了。你信我。李初，这2个人。你打算怎么处置？周总，我上有老下有小，求求你放我一马呀！当时你诊断出温浅怀孕了，你一口咬定温浅不可能怀孕，是受谁的指使？我是受了江曼的。你少污蔑我！金月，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！给我闭嘴！周总，我以为只要瞒着你就行了，我没想到会害温小姐。
通知周氏的律师团队，送他进去。周总，我求求你放过我！你野心不小。金月，我不是有意想骗你的，我只是太爱你了，你信我。从一开始我就说过，生下孩子你就得滚蛋。可我陪了你2年啊，整整2年，你难道对我没有一丝感情吗？一个玩物，你配吗？我是不配，可你要把温浅的死全算在我头上，我不认。要不是你，金月怎么会不知道温浅怀孕的事？我的孙子又怎么会活生生的没有？要不是周金月忙着和我上床，他怎么会连温浅的心脏病都发现不了？温浅关在卫生间，要不是季恒出现，温浅恐怕那晚就不行了。你就这样狠的？他那么怕黑，你怎么敢？那他还怕疼呢？你不是照样毫不犹豫甩了他一巴掌吗？你，周金月，我对温浅的伤害，比不上你伤害他的1/1000。如果没有你，我和温浅本可以好好的。这些年，你身边的女人少吗？没有我，你也会有别的女人。周新月，真正害死温浅的人不是我，是你！还敢把错推到我儿子身上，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。老太婆，要不是你忘恩负义，不让温浅进门，他何至于跟了周金月那么多年，连个正经的名分都没有？把他给我带下去！这些年我给他的车和房，全部让他吐出来！全行业封杀，与周氏有合作的企业全部不准录用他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害死温浅，你们都有份，凭什么被惩罚的只有我？我诅咒你周家不得好死，断子绝孙！ 시들지 않는 사람아 어둠 속에서 더 반짝이는 사람아 차가웠던 마음에 지쳐있던 하루에 영원 속을 지나온 사랑아喂，你好，是周先生吗？您好，我是慈善基金会的会长。今年的善款到账后，我一直想亲自感谢您呢，可我一直没能联系上温小姐。感谢您每年捐赠1357万，用于医疗、灾区、山区孩子的救助。 你说什么？是温小姐代替您捐赠的吗？1357万，是每年我给她的所有分红，她1分钱都没给自己留。这些年我少给你1分钱了吗？温浅，我给你的已经够多了，别不知知足，别不知好歹。你到底在不满什么？ 你回来了，我给你煮了面。怎么又是这身几年前的衣服？我不是给你钱了吗？
这么抠抠搜搜小家子气干什么？对不起。我先睡了。姐姐，周先生，您还在吗？您忙的话，我们就不打扰了。再次向您和温小姐表达诚挚谢意。清月，明天是我的生日，你可不可以陪陪我？我很忙，明天让助理给你送份蛋糕和花过来，你自己喜欢什么，自己刷卡去买。或许都不是你的样子。可是，我只想你陪陪我。你每天就那么闲吗？要不你就学学别人家的太太，每天插插花、泡泡茶，再不行出去逛街购物，给自己找点事儿做好吗？我知道了。你醒了？这是哪儿？这是我的私人疗养院，你身体不便，凹倒去不了了。不过我已经把那边的医疗团队全部调过来了。为什么救我？我做不到，眼睁睁看着你死。可我的身体本就撑不了多久了，你何必？剩下的日子，能不能让我陪你度过？除了面对你的死亡，我想不到第二种让自己对你死心的方法了。麻烦你了。你答应了？你也答应我一件事。什么事儿？我不想再见到周金月。放心，我都处理好了，在他那里，你已经死了。谢谢。还能拜托你件事吗？你说。我想给那个未出世的孩子买点东西，这样等我去见他的时候，或许他能原谅我。好，我陪你去。周金月，我怀孕了。周金月，救救我，我们的孩子！周总，你已经1个月没来公司了，今早股东大会大家都怨声载道的。知道了。
季恒来母婴店干什么？你好，先生，请问需要点什么？刚才进来的那个男人呢？芊芊！芊芊！抱歉，认错人了。你好，结账。你好，结账。周总，股东们都在等您了。我听说，给未出世的孩子取一个名字，能续下辈子的缘分。你想叫他什么？不知道宝宝的性别，就取个男孩女孩都能用的名字，就叫他温黎吧，黎明的曙光，挺好的。黎黎，对不起，是妈妈没保护好你，你先去找外婆好不好？妈妈很快就会来找你的。那是18岁的我。哎呦，这什么东西？情书啊？给谁的？还能给谁？当然是温浅啊！去，别碰我东西！哦，告白！这是我向温浅告白的那个晚上，我记得他答应了。嘘，明天英语作业见你们，赶紧回去吧，你们。告白成功，记得请我们吃饭。你是谁？怎么和我长得一模一样？我是28岁的你。未来我这么有钱啊？那我有没有让浅浅过上好日子？未来我和浅浅很幸福吧？未来你身价上亿，浅浅再也不用怕黑。
你买的那栋房子里面到处都是灯，可是温浅陪你吃了好多好多苦。你做生意手段太狠，得罪太多人，他替你求人，为你挡道，导致再难生育。后来呢？后来你交往了一个又一个情人，借口是为了给他生孩子，虚伪又自私。他最怕疼，你却毫不犹豫动手打了他。他病得最重的时候，你却和别的女人有了孩子。混蛋！ 내 맘이 그댈 부르죠 내 눈이 그댈 바라죠你还记得我妈妈是怎么死的吗？别没完没了这么过不去，当初怎么非要跟着我呢？明明说过要替他妈妈保护他的，可最后我却成了对他恶语相向的人。这些年，我甚至一次都没陪他去祭拜过妈妈。今天是你妈妈的忌日，你去墓园，不怕遇中周金月吗？放心，他不会记得这个日子，更不会去。我陪你去。推掉今天的会议，我有事去墓园一趟。你不方便，我抱你下来可以吗？我们走吧。应该是这里。小伙子，来祭拜亲人啊，空着手可不太好啊。阿婆，你这儿有雏菊卖吗？每年这个日子都会买些雏菊，他妈妈应该是喜欢雏菊的吧？有啊，去我店里，我给你包一束。谢谢阿婆。妈，我好想你。对不起，本来你快要当外婆了，可我没保护好这个孩子，我给他取了名字就叫温离。你如果在那边遇到了黎黎，记得把他留在身边，我很快就来找你们。我们回去吧。
妈，对不起，这些年我都没陪浅浅来看过你。事到如今，我更是没脸来见你。浅浅走了，他去找您了。日子我一次都没有梦到过他，他肯定是恨我。我给您带了您喜欢的雏菊，您看到它，帮我说一声对不起。浅浅，怎么了？没事儿，我们走吧。浅浅，除了浅浅，还有谁会给他妈妈送花？所以送花的人只能是……大爷，给我看看墓园的监控，快！哎，你干嘛呢？这监控可不是谁都能看的，赶紧出去！只要10分钟就好。我告诉你啊，看监控是需要申请流程的。首先啊，现在能看吗？能看，能看，您随便看啊。来，进来坐着看。我出去给你望风啊。周总，查到了，陆先生最近一直在一家私人疗养院里。地址给我。好的。季河，你怎么敢？浅浅，周金月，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浅浅，浅浅！保安，拦住他！浅浅，我错了，求求你，求求你，你看看我好不好？
浅浅，你回头，我求你，你回头看看我呀！浅浅，浅浅，你把门打开，我要见他。温浅说了，这辈子他活着不想再见你，死了也不想跟你碰面。想见他，你死了这条心吧。以为我还会相信你吗？不可能，你骗我！别忘了你对他所做的种种，现在后悔太晚。不可能，他爱了我那么多年，怎么可能说不爱就不爱了？你这些年对他做了什么，你自己忘了。周金月，温浅他不是一夜之间对你寒了心的。我只想要一个弥补的机会，让我见他。她病重的时候，你在和江曼鱼水之欢；她怀孕的时候，你不肯信她，任由江曼对她下手。她失去孩子痛不欲生的时候，你逼着她和你结婚。事到如今，你觉得你能弥补什么？谢谢。他已经跪了5天了，换了3批安保，谁都架不走他。你还恨他吗？没必要了。最近总是觉得冷，浑身都疼。陆医生，温小姐现在就算救回来，也就是勉强再活半个月了。可能是心脏病的药起作用了吧？我能感觉到的。最近我清醒的时间好像越来越少了，总是犯困。你还不信我吗？犯困说明你的身体正在恢复，需要休息。你一定要按时吃药，千万别放弃。好，我会的，放心吧。你再睡会儿吧。我要见温浅。他不想见你，一面就好。我把话说完就走。他说了，不见。浅浅，让我看看你好不好？浅浅，浅浅，对不起。你终于醒了。我这次睡了多久3天。他在楼下守了大半个月，怎么也赶不走。你能不能让他去给我买一份桂花糕？桂花糕？你告诉他，他知道的。他想吃桂花糕。小周啊，给
老婆子给你留了浅丫头的桂花糕。阿婆，幸好你等我，这里离我们住的地方实在有点远，我每天下了班跑过来。浅丫头爱吃，你就这么天天跑着来，我给你多加了2块。那我给您补。就10块钱，加量不加价。谢谢阿婆。快回去吧，别让浅丫头担心。桂花糕，他一定是想起过去了。我还有机会弥补。你，可以陪我去个地方吗？阿婆，你这里所有桂花糕我都买了，你快。小周啊，老样子，10块钱。前2月浅丫头来过，说是惦记我老婆子做的桂花糕，可我瞧着她瘦了很多，身子很不好。她之前来过？是啊，看穿着是富贵了些，可瞧着却是身子大不如前，也没从前爱笑了。这么多年，这路灯换了新的，应该是不会坏了。今天温浅的状态像是忽然好转，可按理说他的身体已经是强弩之末。不对，除了好转，还有一种可能，临死前的回光返照。温浅，没什么，我陪着你。周金月伤他那么深，他明明到死都不想再见周金月一面，却在临死前回到他们最初相遇的地方。浅丫头她是不是快不行了？上次她来，我知道她那病很严重，这次是你来买桂花糕，我就猜到了。是我对不起她。当年啊，她每次来买桂花糕，一提到你，那双漂亮眼睛就笑眯眯的，那样的笑容一看就是跟对了人的。不，她看错人了。当年我看你们还年轻又没结婚，多嘴问了他一句，他就这么跟着你，将来会不会后悔？毕竟当时的你什么也给不了他。他怎么说的？他说他相信你。浅浅，我知道我错在哪儿了，等我。慢点儿，前面路灯经常坏，你有夜盲症，别跑那么快。反正我要是摔了，你就背我回去。真好啊。
你来了。浅浅，这些年我是不是让你受了很多委屈？我对你很不好，是不是？是啊，你就仗着我喜欢你，总是欺负我。浅浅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我怎么变成了那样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没关系，我原谅你了。但是，下辈子我们不要再遇到。浅浅，我买了你最爱吃的花糕，你能不能见见我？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周金月，温浅，抢救无效，死亡。季恒，你他妈骗上瘾了是吧？离你大学最近的医院，你过来吧。嘿，你忘了划过伤口的冷风。嘿，你一会儿浅浅醒了要吃的，我得带过去。万一他吃了桂花糕，就原谅我了呢。看见雪飘落就会想唱歌，为什么在放手时刻眼泪会掉落？一个一个走过，一个一个错过，一遍一遍来过，一次一次放过，一声一声笑着，一声一声吼着，一幕一幕闪着刺痛我。因为相守，姐姐，姐姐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你醒过来好不好？医生，我求你了，你再救救他，再救救他好不好？节。浅浅，你最爱吃的桂花糕，对不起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求求你不要离开我，别这么对我，浅浅。今天给我带了桂花糕吗？当然了。以后你要是惹我生气，就给我买桂花糕吧。给你买桂花糕，你就原谅我吗？只要你肯买桂花糕哄我，我一定会原谅你的。浅浅，原谅我，好不好？求求你，别离开我。这是他留在疗养院唯一的东西。妈，你知道吗？易初他好厉害，他已经有自己的公司了。虽然现在刚起步有些艰难，但我相信易初。妈，你放心吧，我会幸福的。妈，你走后，我一直很想有一个自己的孩子，可惜这一次，我可能要永远失去做母亲的资格了。这单子利润1000万，浅浅，我们的公司可以上市了。金月，我们先上车。
周金月，你不讲道义！当初说好合作共赢，你倒好，直接把我踢出去。你公司是快上市了，我公司被你害得快破产了。兵不厌诈，是你技不如人。好，那我们就同归于尽。芊芊，芊芊，妈，我很怕疼的，可我当时什么都没想，替他挨下那一刀。金月在救护车上的哽咽祈祷，我听得清清楚楚。他紧握着我的手，迷迷糊糊之间，我只庆幸，还好他没事。芊芊，别离开。什么？你快1个月联系不上金月？是啊，董事会都乱套了。我去周总家里找，可他根本不开门。好，我过去看看。金月，金月，你醒醒！你别杀妈妈！我出国后，这些患者就转交给你们了。这倒是没问题。只是季医生，您怎么突然要出国了？我连他的病都治不好，还得出去再学习一阵子。季航啊，你和金月不是兄弟吗？你快救救金月吧！我已经离职了，手术室的事儿不归我管。医生说他酗酒过度，身子是彻底垮掉了，再晚发现一点，人就没了。他接受不了事实，靠酒精麻痹自己，这是他自己的选择。季航，当初不让金月娶温浅进门，我真的做错了吗？我只是想要一个孙子而已，我错了吗？温浅为什么要这么惩罚我？孙子没给我留一个，现在连我儿子都要被他毁了。我们周家真是欠他的，早知道是这样，当初我宁愿病死也不要金月欠了他的。温浅走之前，我曾看过他的日记，里面有提到你。这死丫头，日记里指不准怎么咒我呢。他说他妈妈没了，以后你就是他的妈妈。
金月啊，你终于醒了。妈，我梦到浅浅了。我赵州你这么些天，你一醒来就惦记着温浅。唉，算了，那孩子挺好的，是我们周家欠他太多了。当初我要是不拦着你们，也不会到今日这一步。你这身体都垮了一半了，得好好回家养着。这药你每天都得吃，我以后会常来照顾你。好。医生说他这身体再不吃药，怕是也撑不了太久。锦月，这不是温浅的东西吗？这些东西该扔了。你要扔了温浅的东西？这些东西我晚上回来处理，我先去公司一趟。你颓废了这么久，身子还病着，怎么突然要去公司了？或许想开了吧。你这弄得好像要去约会似的。怎么会？我只是好久没去公司了。好，你去吧。明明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，金月也算是想通了，可为什么我总有一种不安的感觉？夫人，周总今早宣布要将周氏所有股份转到您的名下，还有所有不动产全都转到您的名下。你说什么？这些天他一颗药都没吃，转移股份还有不动产，金月这是……金月，金月！浅浅，我来看你了。果然，我没有你是不行的。原来病入膏肓是这种感觉。那时候你一个人面对，很害怕吧？唉，浅浅，对不起，你应该不想见我的，可我身体也实在撑不住了。除了你这里，我哪儿都不想去。金月，金月，你醒醒啊！金月，陆教授，您终生未娶，是因为这个人吗？那时候我对他的病束手无策，眼睁睁看着他的生命
在我面前一点点消失殆尽，那种无力感，我到现在都记得。您现在已经是国内外顶尖的心脏病手术专家了，可他再也回不来了。您救了那么多心脏病患者，或许他都看在眼里。谢谢。你我之间不用那么客气。季恒，谢谢你对我的照顾，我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你。不用报答，也别有压力。我对你的照顾也是出于我自己的私心而已。私心？是啊，没有你，我才不会和周金月做朋友。我对你的心意还不够明显吗？我不知道该怎么回应你的心意，对不起。这辈子就算了，下辈子能不能在你心里给我留个位置？芊芊，下辈子该换我先遇见你了。